国庆庆典今年重返滨海湾浮动舞台，带动了附近酒店国庆度宅价的需求。受访酒店表示，国庆日期间客房已经有至少50%被预定，预定量同比多出至少20%。记者徐永森报道。国庆烟花今年将再度在滨海湾的夜空绚丽绽放。泛太平洋酒店集团表示，国庆日期间旗下酒店预订同比增加20%，业者也推出国庆配套，住客可参加寻宝活动，也能把穿上四大种族服装的绒毛玩具捧回家。业者有近2000个可供住宿房间，国庆日订房率预计将达到85%。从客房里面就可以看到滨海湾的一个很美的一个景色，那客人就可以在房间里面就欣赏到国庆的烟花。所以我们估计呢，这家酒店呢在国庆周末的那段时间呢，应该也是会跟往年一样，也是有客满的这样的一个情况。费尔蒙酒店国庆日客房需求则同比多了50%，300多个可供住宿的客房中，近一半已被预定。The demand to pick up generally comes closer to the middle of July. So we tend to see the pick up from maybe 50% more onwards during the middle of the month. 今年的国庆庆典将不会开放让公众抽签索取门票。对于那些想要近距离感受国庆庆典气氛，同时也避开人潮的公众来说，滨海湾一带的酒店住宿相信将能够带来这样的体验。新传媒新闻记者徐永森报道。